7月10日消息，比伯正式宣布订婚，而萨琳娜似乎并未受比伯和海莉订婚消息的影响，也没有表现出很震惊，似乎早有了心理准备。她和朋友正在游艇上度假，照片中萨琳娜穿白色背心和褐色休闲裤，时不时开心大笑，看起来心情不错。萨琳娜沐浴着阳光，手里拿着冰镇果汁，笑容灿烂，看起来真的是再惬意不过了。网友们表示，以后再也看不到他们分分合合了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